为了庆祝 7-Eleven 伫亚洲，包括台湾、菲律宾、上海等所在第1万间门市开幕，在日好伫人西正高队的座顶正式剪彩，场面盛大热烈。各位嘉宾们，请检查。揭牌。超商第1万间门市选定伫台南安平，其实就是食果子拜树头的心情。因为55年前第1间门市就是对台南起家。亚万门市设置于台南，秉持创办人饮水思源的初衷，从台南出发，布局亚洲，拥抱世界。不管对门市的外观，或者是内部设计，拢是以选择作为理念，加上用于太阳光电、资源回收等循环经济概念，就希望永永远远价值永传。亚万门市整体设计以钻石为发想，呈现统一企业集团，以生活品牌为核心，建构亚洲流通生活平台的璀璨成果。在内装的部分，Open 家族与时尚新星全新登场，我们也以台湾、大陆、上海、浙江、菲律宾著名的地标为设计。超商第1万间门市的诞生，真正是美艳先轰动。其实也未开幕进前，就起济人潮，成为打卡新的热点。开幕当天，人潮更是强滚，超商也动员上100位工作人员来协助。超商表示，伫门市甲指定品牌消费满711块，也有机会抽到471万的电动汽车。我们在 7-Eleven 跟指定的通路，只要消费每满711元，就有一次的抽奖机会。我们的奖项的最大奖项呢，是全球限量1台的保时捷电动车。门市内部汇集企业相关的品牌，澳洲14大精品巧克力以及全球精品专区等等，要消费者来到超商有全新的购物体验。台湾新闻军事采访报道。